过去几年我以视频创作的这个形式来传播中国文化，受到了很多这些网友的关注和支持，吸引了很多人对中国的这个兴趣和好奇。我也希望能够通过我的视频创作，向阿富汗和其他国家的观众展示中国的这个风貌和文化，讲述中国的故事和声音。我是沙溢，来自阿富汗。我从2015年开始在中国学习，我的专业是汉语国际教育和新闻传播。中国是一个历史悠久、文化丰富、发展迅速的国家。我想亲身体验中国的变化和魅力，也想通过自己的这个学习和创作，让更多的人了解中国。我拍摄了一些和我自己在中国的生活、学习、旅行、社会实践等方面的一些经历，而且也拍摄了一些我自己对中国的历史、文化、社会等方面的这些看法和感受。参与浙江省这个活动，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让我看到了中国乡村振兴的这个成果和前景。我参观了中国数字音乐基地、正泰集团、西湖、南湖、莲峰村等地方，了解并体验了西泠音社、良渚文化、等非物质文化遗产。我感受到了浙江人民对美好生活的这个追求和对传统文化的传承。我觉得浙江是一个非常就是有活力、智慧、美丽和幸福的一个地方。一带一路这个倡议不仅是一种经济合作，它也是一种文化交流，而且它是古丝绸之路的这个复兴。作为文化交流的这个分子，我会向我的朋友们介绍中国的历史和现状、中国的优势和挑战、中国的理念和愿景，而且我会推荐他们来到中国旅游或者留学，亲身体验中国的这个风土人情，感受中国的魅力和活力。我也会推荐他们参加一些一带一路相关的文化活动，比如论坛、展览、演出、比赛等方面的这些，了解并参与一带一路的建设和发展。我的未来计划就是回国，我想在喀布尔大学新闻学院当老师，并且在媒体合作做一些就是促进两国认识和关系的一些节目，为我祖国和中阿两国关系的这个友谊做出一些贡献。希望能够把我的把我在中国的这个学到的这些知识和经验传授给我的就是学生和同事，也让他们了解中国的真实情况和发展的这个成就。我想消除一些就是误解和偏见，增进理解和信任。那么如果我留在中国发展的话，我也有很多选择和机会。我可以在中国各地或者在一带一路沿线国家工作或者生活。无论我未来在哪里，我都会把中国视为我的第二故乡，把中阿友谊视为我的最宝贵的财富。